室外面绝对没有女人，否则我会被车撞死。当下她老公死了，原来我老公已经外遇2年多了。哇，吃我的，用我的，穿我的，还上睡你的，是我男人。你要相信自己，让我们一起更好。你不要拖他下水，他好了。11点热炒店。